在西谷湾区拥有中医博士学位，经营两间中医诊所的青年才俊黄俊照医师，在台湾出生，于台北市仁爱国小毕业后，赴美接受美国加州教育体系训练。我是黄俊照，我是台湾出生，在1993年的时候，在台北仁爱国小毕业之后，到美国就读七年级，那么一路读了高中、大学。最后在 UC San Diego 毕业之后呢，在中医研究所取得了硕士学位，那后来在2020年的时候也在武系中医大学取得了中医博士的学位。那有很多朋友问我说，我来美国已经这么久了，怎么没有忘记中文呢？因为当时在 Irvine 这个地方华人其实蛮多的。那在高中呢，你有个特殊的现象，就是因为华人很多，所以当时学校有开了中文课。那当时也是第一年有所谓的 SAT2， 有中文这个选项。那大家为了要拿更好的成绩，都会去拿中文课。那也就是因为这样子的因缘际会呢，中文一直没有忘记。后来在 UC San Diego 也是有拿中文课，那个时候学习的文言文。很特别的是，那个教授是从台湾到圣地亚哥的一个交换教授。那也因为这样这个一个机会呢，后来在读中医的时候也非常的顺利。2004年，他大学毕业后，随即进入中医药大学取得针灸硕士，并考取针灸医师执照，开始创业。在硕士毕业10年后，他又继续研读中医博士，于2020年取得中医博士学位。黄俊照医师分享就业创业的过程。其实在美国呢，他们非常提倡学生在还是年轻的时候就开始打工，那当然我也不例外。在12年级的时候呢，就陆陆续续的有去参加一些护士助理的一个培训班，那有到当地的医院去实习工作，同时也有去当地的餐厅去打杂。那陆陆续续在高中毕业之后呢，也做了比如说去录影带店打工啦，也有去过当学生的司机等等的一些不同的工作类型。我觉得这个在后来都对我蛮大的帮助，因为都还有学习到不同打工的经验。对于许多不同打工间来说，很重要的是在其中有一段，我刚好在中医诊所，因为朋友介绍的关系，在中医诊所当了助理，当了3年，那当中呢就对中医产生浓厚的兴趣，也就是后来在大学毕业之后就直接就投入了中医研究所，那当时也是很顺利的取到了执照。那在2007年毕业之后呢，就开始了中医师的生涯。我觉得运气是一个很重要的部分。当时在中医师学校毕业之后呢，其实每一个学生，国际学生都面临到了身份的问题。那当时也是有一位教授，他非常的照顾我，他把我推荐到北加州来工作，所以那也是我第一份全职 full time 的工作。我也是因为这份工作，后来才有拿到绿卡的机会。2011年，在我顺利拿到绿卡了之后呢，也跟湾区许多的年轻人一样，想要有自己的一番事业，所以在2011年的时候，在别人的诊所租了一个小小的工作室，那也就是我现在的诊所松泉中医诊所的前身，也是从跟人家所谓的在 garage business 一样，都从一个小小的，那就开始慢慢的用自己的资源，那当初就是跟家人借钱，然后用了3000块的美金，然后开始了自己的一个小小的工作室，那现在是2021年。今年我们会庆祝松泉诊所已经创立的10周年。黄俊照开始创业后，体会到拓展人脉的重要性，以及学习商业相关经验知识的需求。他于2013年开始加入北加州台湾青商会，并担任干部。2015年，他更承担了青商会会长重任，同时也虚心向商会前辈请益，积极学习。其实早在我高中毕业的时候，那个时候有一个团体叫做鲁拉拉，也是海外中国青年会。
那他是台湾的救国团啊，在美国南加州的一个衍生出来一个当地的社团。那当时是做什么事情呢？当时我们就是办营队啦，比如说去塔吼滑雪，那或是办一些周末游的活动啊，那也参加了很多由侨社举办的，比如说双十国庆。那当时一个还蛮特别的回忆，就是大家要在国庆日的时候去举那个十几个人那个大的中华民国国旗，当场 LA 在那边游行，所以这是一个蛮特别的一个回忆哦。那之后呢，在2012年的时候，我也参加了TAJCCNC， 也就是北加州台湾青商会。当时刚刚创业，那对于商业完全的不了解，那想说，那是不是应该去多认识一些人脉呢？那我就想说，我就加入一个台湾的青年人的团体哦。那个时候也就是从志工开始做，然后嘞慢慢的帮忙，那成为的干部，那最后也是因为通过这一个关系呢，拓展了在当地的人脉。在2014年的时候，也就当了青商会的会长。那个时候在侨务方面的话，就更多参与的机会，所以也在那个时候，也很荣幸就被推荐当了侨务促进委员。那我觉得参加侨团一个最特别的地方，就是也许很多年轻人会觉得，为什么要参加侨社，里面都是一些长辈啊，那我们有代沟。那其实呢，我觉得透过参加侨社这样子的活动，你可以跟这些长辈有一个纵向的交流。有一点我觉得在侨社很重要的，就是你必须要先付出，你必须 get more involved， 那你就会在侨界里面，大家就会知道说，哦，有你这个人的存在，那你很能够值得信任。那当你在侨界有足够的信任感的时候，我相信大家都会从不同的角度去帮你提供一些不同的就业啦，或者是升职的机会。此外，对于促进台湾与本地主流社会交流，扩大友台力量，提升台湾国际能见度，黄俊照也十分重视与投入。他表示，身为中华民国国民，我们在当地怎么提升我们侨民在外面的形象呢？其实在自己创业之后，就有加入许多当地的商会啊，在当地有很多比如说 Cupertino Chamber of Commerce， San Jose Chamber of Commerce， 那在当中呢，你就会参与到许多他们商界所办的活动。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以一个台湾人的身份跟大家讲解一些台湾的 culture 啊，台湾人在当地也是我们怎么跟台湾商会做连结。那再加上有一些文化活动的时候，那像有一次挺好玩的，就是我有穿着那个三太子，我们就是跟侨委会去借那个三太子的那个人偶装，然后呢去跑当地的公益的路跑。那这当中大家问说，哎，这个是什么，都很有兴趣来跟大家合照啊，一路跑也跟大家一路这样一直 high five， 这其实都是能够提升我们台湾人在当地的一个形象。那么这一次呢，在全球疫情之间呢，我们当地的台商会也是跟我们的当地的一些公益团体有去做这个口罩捐赠也是有在跟大概几百间的，比如说长照中心啦以及医疗中心，还有当地的医疗院所都有台商会透过台湾的物资来做捐赠的这个活动。勤奋努力的黄俊照是海内外青年的最佳典范，对海内外青年他也提供了宝贵的建议和大家共勉。那么其实我从今年开始呢，有尝试着帮台湾的留学生在这边开始申请身份。那么当中呢，我也被邀请去台湾的一些青年的一些社团以及学校的学生会去分享这么多年来在美国的经验哦。那其实总结一下，想跟大家分享5点。第一点呢，就是你一定要保持一个服务的心态，那么这个也可以透过你去多服务来建立你的个人品牌，还有在当地的一个信任感。第二呢，你一定要适时的去推荐自己，因为当你没有办法把自己推出去的时候，大家就不会认识你，不管是你去求职或者是你在社团服务都很大的帮助。第三呢，一定要保持学习新事物的心态，
那在美国很流行 DIY， 做什么？因为美国人力很贵，你什么都要去学习自己做。透过学习的过程，你会学习到很不一样的一些技巧。那当然，你学习越多新的东西，你就会去练习 thinking outside the box， 那这个也会是一个很大的帮助。第四点呢，一定要累积自己的专业实力，因为你够专业，人家才会尊重你。你要在你的专业里面去发挥你的所长，有一技之长。所谓人家说半瓶的水响叮当，但是当你是有实力的时候，你在别的专业的面前，你才能经得起专业的考验。第五点，世界很小，世界真的非常的小，你一定要好好的经营你的人脉，然后你就会遇到很多贵人。搞好经营自己的人脉，我相信在海外，不管你是在各个的领域求职创业也好，那都是非常有用的一件事情。